扫落叶，看看，我以为都落完了呢，其实还没落完，你发现了吗？这个小区里还挺，哎呦，你看那叶子落的，看像下雨一样的，往下飘啊，是不是？所以还要到12月底才落光。是。回来的时候还正好看呢。回来的时候还正好呢。后边来狗了，我都听见呼哧呼哧的喘气声，对吧？我怎么听着呢？我听到了。你看它的红叶还很红呢，是不是？红红叶子挺好哈。嗯。好看。哎呀，我就最不喜欢这个深秋落叶了，看。凄凉，特别凄凉，你有那感觉吗？啊，特别凄凉。我最不喜欢秋天，我最喜欢春天，有无数的想象空间。你看这叶子落的满地都是，好在这叶子好看，要不好看就更麻烦了。你看这里边，你看看落的。简直了！你也就录像行，拍照一点意思都没有。什么？嗯。你想吃啥？你想吃肉的，你还想吃啥的？你就知道吃。哎，这个房子卖好几遍。我天哪，他家这大树真高啊，太高了。他那照相机能照射的氛围。嗯，对的，照相机照不出来那感觉。不能照射那氛围。啊，不不不不，照相照不出来现场的感觉。啊？哎呀，你看人家修的。那是真带劲啊。啊，这真有水平。这绝对是精益求精的典范了，是不是？那个方法酸的啊！啊，而且人家不是简单的给你弄，一看就是非常用心。咱家，我跟你说，哎，这我就喜欢这样的做工作的人。咱家找的那个园丁可真没有这水平，不光是没有这个水平，还没有这个态度。你看这工作态度哈，画的太美了。你看人家这个剪的。估计是老外。你看人这消防栓，你看这消防栓给修的这个洞，是不是修的整整齐齐的？是不是？你看人家整个造型呢，你看了吧？没啥造型呢。是整造，你不是你发现人家剪的太好了，剪的跟我们家那个完全不一样。他大概齐。我们家那个剪的，说实话，我还拿那个比一比，有个高低，那高低都没有，比也不比。你不差几分钱，比较也不是那个比较不重要，叫逛想逛不同的超市，这是最重要的。他说的意思就是老人，对呀、啊，就盼着盼一周了，他自己不会开车，盼一周了就想出去逛逛。对，所以多开几个地方。所以那个儿媳妇真是不错的一个儿媳妇。想起来这个，他看问题的本质。对，那个说真要那么买便宜货。那个女孩子特别特别的三观特别正，而且特别的有智慧。东北的，不是天津的。你看她，所以说她的生活幸福。他跟公婆在一起住了8年呢，他23岁结婚，他是在这边，他是14岁到国外的，然后23岁结婚，跟他公婆住在一起住8年，住得特别好，所以你看他讲的怎么相处，这样特别有智慧，人家有正事儿，是不是？他是属于那种特别换位思考的，自己也带着快乐，别人跟着快乐。对的，你看跟公婆住在一起这么多年。从他结婚就跟公婆住，这一般很难呐，是吧？一般年轻人都不喜欢。
哇，这叶子也太多了，这尤其他们家，他都已经放弃了不少了，等落完再说吧，你看看。哎，要不你这个不照相？啊？这谁不上相片？我真红他家，哎，他家咋不落呢？我们家都落刚光杆了。你把这一把照片拿过来拍，你拍。啊，那这儿 here and here， 嗯哼，哪个？这个和这个，嗯，基础的，那个亚洲那个带有那个蔬菜的，夏威夷嘛。夏威夷是啥？嗯 ，pepperoni， 就是那个和洋葱的，就是 pepperoni，就是香肠和洋葱的。嗯。嗯，绿辣椒的。你随便吧，你随便。要小的，要 small。Beef only， 再一 purple only， 我给你吃 purple only。行，你愿意吃哪个就吃哪个。吃点吧。啊。Medium 吧。不用小的 ，small。啥 small？ Small 可以，咱本来就不能吃那么多。那个 purple only small。Just pepperoni？ Yeah。Okay。A pepperoni and all。And I didn't okay。No problem。About 15-20 minutes。Yeah。Thank you。啊，不要，这边上店吧。是不是宠物医院？Hospital。哒哒。哎，这低碳饮食，开始吃水果，又开始吃披萨，是不是？他们家这店在这儿办了很多年了。昨天是披萨 party， 就特便宜。哦，昨天晚上。对。Wednesday。那这个啊，只对外来的。Pick up only， 只对啊，就像我们这样讲好，对的。昨天晚上。对。啊，每一个星期，每一个。每一个星期三。今天星期四是吗？哎，咋不去取啊？胃不好啊。那你看你着急回来干啥？叫什么 ？Family owned and operate 1930。哎呦，三十多年了！哟，这小店三十多年了，没想到哈、啊。但不在这儿啊？原来用是吗？不是这一家吗？是。一个披萨饼店，就三十年了啊。叫 Porto Fino Express 快速。Portal。Portal Final， 快速的叫什么 ？Express， 就急送的。啊，宅急送。啊，出来了。嗯。哟，好热呢，还挺热乎的。为啥给我呀？你拿个大就好了，太小了。为啥小的？那。